蝙蝠报复。你好，我是爱哭的青蛙。你好，我是小蝙蝠。你好，我是从天而降的麦块人。你好，我是小士兵。你好，我是小太子。你好，我是中太子。你好，我是大太子。大家好，我是皇帝。皇帝养了两只蝙蝠，但他对他们很不好。我要离家出走，可是今天天气真好，我要出来散散步。肚子饿，前面刚好有一只青蛙啊，太冷了，我要讨厌皇帝，我们一起来造反吧。好啊，我们一起来推翻皇帝。报告皇上，有人造反了，快点把他拖出去斩首示众。遵命。杀！启禀皇上，刚派出去的士兵全数阵亡。此话当真？朕亲自出马把他们杀了。是。如果你再攻击的话，就让他人头落地。那你要好好照顾我们。好好好，朕答应你。从此以后，皇帝和他的蝙蝠就再也没有发生过争吵了。谢谢大家。